你也许不会相信，我常常想象你是多么美好，多么可爱。但实际见了你面的时候，你比我想象的要美好的多，可爱的多。你不能说我这是说谎，因为如果不然的话，我满可以仅仅想忆你自足，而不必那样渴望地想见到。我遇见你，就像找到了我真的自己。如果没有你，即使我爱100个人，会有100个人爱我，我的灵魂也终将永远彷徨着。你是我独一无二的，我将永远永远多么多么的喜欢你。不要愁老之将至，你老了也一定很可爱。而且假如你老了10岁，我当然也老了10岁，世界也老了10岁，上帝也老了10岁。其实一切都是一样。我一天一天发现你的平凡，同时却一天一天愈更深情地爱你。你如果照镜子，你不会知道自己有多么的好。你如果走进我心里，你就会知道你是怎样怎样的好。我只愿凭着一点灵感的相通，时时带给彼此以慰藉，像流星的光辉照耀我疲惫的梦寐，永远存一个安慰，纵然在别离的时候醒来觉得甚是爱你。